我是乞丐皇后李菲亚，欢迎来到你吃豆腐。好期待哦！还是。所以左边这个是泰式，这个是黄金。它所谓的黄金就是黄金泡菜。哦，唾液一直在流。这家呢，我都这样吃。豆腐、鸡，然后它就会吸那个汁。吸进去之后，这家真的好好吃哦，好吃到鼻涕跟口水都要出来了。加一点泡菜进去。我觉得这家其他家不一样，是他用的泡菜是黄金泡菜，不是那种台式泡菜。Oh my god， 别人没吃完可以吃吗？那这家不会太硬，它不是以炸的硬为主，它是就是主要是泡菜好吃，看它的酱料。这个泰式我觉得没有黄金好吃。今天是走一个香奈儿水手服的概念，长胡子的女人。哇，好紧张啊！不要再追了。谢谢观看我的影片。如果你有好吃的臭豆腐店，可以在留言处介绍给我，或是私信我。感谢你。